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你们知道年年充伏是啥感觉吗？我们有个顾客啊，空调每一年都要充氟利昂，但是他愿意充，我们呢也愿意充，因为他不愿意换管子。等会儿我们去看看是咋回事啊？今天骑的是2帮公子，连加一次效果才好嘛。换管子成本太高，你不愿意。换管子多少钱？换管子去年不是跟你讲了吗？你不讲那个太贵了。多少钱？我忘了，有点急啊。没事没事。哎呦，长虹哎，我记得是。好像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到外面看一下子，看一下是不是没氟利昂了，还是压缩机没转？你把它上面封起来干嘛，哥们儿？哪里封起来？啊？那漏水啊？不是，你把这进风口糊住干嘛？没有进风口啊，这上面是进风口哎。啊？哎呀，我不知道。你把进风口全糊死了，哪来的风呢？那胶带全糊住了。快点拿剪刀来，拿剪刀来。哎呀，你这人才哟！我怎么一点都不带？哎，不是，剪了，全给它剪了。你全把它糊住了，它吸都吸不动风，哪来的风呢？啊，这样可以。哎，对，把它全撕了。它上面是进风，然后下面是出风，它吸不动风，它就没有风出来，懂了吧？有风，但是有风，一点点凉气嘛。有点凉气，该加还得加啊。嗯，该加还得加啊。这一匹的，不行换一台吧。哎呀，换不了，我这不住了。这空调怎么还漏水的？就是漏水啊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。哦，你还挺有才的。空调现在有凉气啊，但是就点吧点儿。什么个情况，洪师傅？没有了。这该加加喽。加，你讲加就加。加，给他加满。多加。多加点。它有点漏，你不行，给它多来点吧。5个压力，你给它整到5.5吧。5.5。给它多吃点，反正漏，慢慢漏去吧。哦，这哥们儿还是我们当年在河边钓鱼认识的哦。啊，咱在那桥底下认识的，可以啊。这个冲了好几回伏了。应该很好了。行，哎，这么快都冲好了，你慢点冲，顾客在这看着呢，你冲太快了不好。没事，我相信。冲好啊！我们的老关系了还。你住到什么时候？明年23月份。23月份，那就管这3个月就行了。就是要夏天嘛，夏天南京。对，可以的。这旅馆的房东的，是吧？我说我加氟加的好好的，突然压缩机停掉了，因为我们来之前顾客就一直开着的，然后他这个压缩机现在太烫了，热保护了，等一会儿。这哥们儿人特别的实在，我们钓鱼在河边认识，认识了，然后就一直找我们修空调。他这空调用的是旅馆，然后这空调呢也是房东的，跑气儿，年年都跑。哇，现在这块铁皮非常的烫，压缩机滚烫的，热保护。你看这2年大家都没挣到什么票子，这家伙杂牌横行啊！啊，这边一个，这上面还有一个呢。啊，这2年都没办法，但是通常的这种出租房呢，这种便宜，能制冷，能制热，有冷气有热气，也能凑合用，可以。不行，对。还是搞自来水浇吧，把压缩机温度降一下，要不然冲不进去。浇下去的水立马就干掉了。哇，看这个雾气，哇，还等一下浇，不能这浇太快，一点点浇。我怎么还没出汗呢？你干啥了？你那么虚？你少忙活点，你再来一瓶啊！估计不太行啊，这一瓶，使劲浇水啊！不浇水这个空调不行，这压缩机锅太烫了。大家记住啊，这个空调如果是不制冷了，千万不要把它当电风扇吹啊，要不然压缩机如果烧坏了，那你就得不偿失了，知道吧？你像这个温度实在是太烫了，估计都有100多度了，水浇下去瞬间就干掉了，还冒烟呢。开了吗？哦，行了，压缩机转了。啊，不关，马上抽伏，别动啊！现在有4.8、4.9，稍等一下吧，跟咱胡师傅家差不多。5个压力，可以稳稳的。走，进去看看效果。
走。哦，亮起来了，啊，明显来了，可以。你过滤网洗过没有？这1年？哎，没洗过。啊？不完啊？这风小哎。你洗了它自己风大，你吹的也舒服哎。那我去拆一下。拆一下。你洗了你自己也舒服哎，跟房东没关系。哎，好了，他马上洗一下过滤网。空调搞好了啊，这哥们儿这个没办法，年冲一下子啊，今年就收了80票子，都不容易啊。好，行，好，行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